造化低了，是条绝路。你这狗黑壮的杀才，我不去找你就罢了，你倒敢来招我？若论多手段，你今日就该死了！ 不长难明，简直，我出了功了。
笑话，是师兄的筋斗云嘞。我正愁该如何捞你，不弃这云倒是乖滑，想是他在这山间云雾里躲藏了多年，感应到你的五根，记起旧主人，恰巧救你一命。他既认得你，倒不如先使唤使唤他。我虽能化风，可驮不动你的肉骨凡胎。天兵天将来了这许多，山里定有大事发生，我们且去瞧瞧。